一年能赚几百万的项目啊，究竟是什么？跟我一起来看吧。好吃。大一些。好吃，连我今天这么开心都吃它。平时都不吃糖这个人。不吃。耶，那个他说那里的路很烂，他说要开货车去。那里路还没修好。很烂的。啊，现在好像要修好了一点。修好了一点吧。就几千公里多了嘛，好。开始去皮科游玩。Hello， 仔仔，你的泳衣好看吗？走，仔仔说挥手，嗨。啊，真香。好了，到了，我们现在已经到平坤这个地方了啊。这是一个算是相当于一个小的别墅一样。Hello， 已经在温泉。这山沟沟里面。哎，可以哎。哇，这么长的滑滑梯，哇！哇，真的好玩了。这个怎么玩？啊！哎，这个好玩。我害怕死了。这个太好玩了。还以为要跟蛋糕一点。耶！看你找，还有哪？对了，下来。仔仔下来，快点！加油！耶！ Hello， 耶！搞个这样的没有保安来了。个人的一个度假区啊，真的好赚钱啊，很舒服这里，舒服。坐滴滴了，耶！这里可以站着，你看。我给这个里面个啥？泡泡糖，你敢吃吗？啊，一会儿。不会，可晓得，好的。还是长期拿着灯呢。那走啊，回去拿我们汽车上的东西。智商在那里，那泡温泉在那里不冲突呀。这里面真的都是温的水哎。衣服换好了，然后现在去泡温泉，跟着我去看看吧。这里面就是那个泡温泉。下去嘛。来我泡温泉嘛。好舒服呀！30块钱。姐姐，这里很凉快。不要吃凉快，怎么回事？这边的话是住宿，有3楼，这还有好多的鱼啊。这边还有野果、甘蔗。景色的话都特别好啊，在这里心快神怡。
了走了走了，回去了，泡了这么久，人都泡白了，差点就要那个。差点就嗝屁了。你看这山沟沟里面打造一个这种田园式，这里刚杀了猪。哪里啊？哪里大山？哦，这是一个做饭的区域。这里是做烧烤的。景色倒是挺好的，就是山里面没有污染。这也是他们吃饭的地方。反正现在没有看到人，就我们，看人很少，平时看人也比较多嘛。这里的话就是水浴的地方。那好玩吗？这有屏风，就是一个设计。这老板也很有钱了，搞这么大。哇，好大呀！没有杀他们的3口2个地。我怎么感觉里面特别像我女儿这种感觉？我要下去走滑滑梯的，我想去走，我想去玩一下。我也要去玩滑滑梯，滑滑梯超刺激。对，好玩。今天早就上我感觉那个很直很直，然后玩一下，不然差不多就玩完了。是，等一下把屁股给划破了，屁股也划破了。我靠！来到我了。啊！又1、2、3，太快了！来，我们玩。哦呀，在做攀岩了，攀岩了，哎呦，厉害了！哎呀！哎呦！